们是一群穿梭在台湾山林之间的森林整备的森林法采师。我是郑传承，是一位森林法采师。工作内容主要是把木材利用链锯把它伐倒之后，利用架线集材的方式拖制到路边。制到路边之后，我们再进行去枝造材的这个作业。长度呢，我们会依照林业署的规范截取它所需的长度，那再利用大卡车搬运到林业署指定的储木场。往往我们上山的时候，林道是畅通的。但在下山的时候，就发现说道路居然是中断的，也有可能是路树倒塌，或者是路基坍方。日常我们在路上是非常容易遇到大型野生动物，常常在工作的时候会遇到来登山的游客，他会指责我们是在破坏大自然、破坏山林。我们也会花一点时间跟游客说明说，台湾的森林更新的目的，以及不更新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。伐木并不是一件破坏环境的事情，树跟人一样会变老，树随着年龄的增加，吸收二氧化碳的能力却是下降，所以森林必须要重新更新。木材是一种可以循环再利用的材料，我们的工作就是把木材伐完之后，再进行造林的工作。我们是台湾森林更新的推动者。